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黑夜骑士，欢迎来到户外。现在我的手里有两款观鸟镜，一款是萨嘎玛卡的一个观鸟镜，另一款则是新特朗的65毫米口径的观鸟镜。很多人想让我对比一下这两款观鸟镜的使用测评，那么今天我们就来了。今天打算对比一下萨嘎玛卡和我这个新特朗的这两款观鸟镜的使用效果，各个方面进行一下对比，看它们两个到底哪一个要好一点。朋友们，在我手里的这两款就是两个非常不错的，应该说都还非常不错的观鸟镜，但是它们到底哪一个会更好一点呢？我们今天就会进行一个非常直观的对比测试。首先，我们先从外观上来看啊。外观上，我个人感觉，先不说个人感觉嘛，先说它的材质。材质上来说，这个萨嘎玛卡的观鸟镜的材质是塑钢的。塑钢是一种什么材料呢？我也不是很清楚，但是应该是一种非常好的塑料。但是这个新特朗的这个65毫米口径的观鸟镜，它是金属的，可以听见是金属的，应该是铝合金。但是这个铝合金可能不是很厚很薄，两个重量拿起来，这个新特朗的要重一点，但是它体积要大一点。然后再说它的外观，我觉得这新特朗的外观是要好看一点，但是体积上来说，这个萨嘎玛卡的体积小很多，它是折反镜制造的，折反镜原理的这个观鸟镜，所以它的体积要小一点。然后我们看看它的物镜。物镜关系到这个观景镜的清晰度清晰度和进光量。新特朗的观景镜呢，是的，它是这个透镜，65毫米的透镜。然后这个玛卡的观景镜，它是70毫米的折反镜，70毫米的折反镜，它的口径要比它要大一点，口径大一点意味着它的进光量要大一点，并且它这个是折反镜。它自己前面并不是透镜，而是折反镜，后面看起来像是一个镜面，但它的透镜看起来是黑乎乎的里面。折反镜不能说一定比透镜就好，但它可以大大缩短这个观鸟镜的长度。所以说这个玛卡观鸟镜看起来很短，也是因为它用了折反镜，所以它让它的长度变得更短，但是倍数可能比它还高，因为它标注的倍数是，现在我们再来说倍数了。所说的它的标注倍数，新特朗标注的倍数是最低18倍，最高55倍。然后玛卡观景镜的标注的倍数是最低25倍，最高75倍。从标注的倍数上来说，玛卡观景镜的倍数要更高一点，它的物镜口径也更大一点，更大一点。这两个数值对于观景镜很重要，所以说从标注的数值来说，这个玛卡观景镜要更好一点，但是我们还得看看实际操作效果现在我们要把它安装在三脚架上面，但是可惜的是，我只有2个三脚架，一个安装观景镜，另一个则安装相机了。好，朋友们，咱们现在只好委屈一下相机了，用手持的把三脚架全让给观鸟镜。刚才说了，这个玛卡观鸟镜使用的是折反镜，折反镜它的好处能缩短体积，但是它是牺牲了成像效果来缩小体积的，所以对成像效果有一定的影响。那么现在我们废话不多说，直接对比它们的使用效果了。第一个使用效果就是观察同一个目标物。好，朋友们，现在我们第一个目标物就是前面那栋楼，就是这个箭头所指方向的那栋楼。先使用这个新特朗的观鸟镜进行观察。我已经在上面安装上了相机，这两款观鸟镜都可以安装相机进行拍摄。那么我们先使用新特朗的这款观鸟镜，然后再使用玛卡观鸟镜进行一下对比。好，朋友们，现在你们看到的就是新特朗观鸟镜利用最小的倍数，也就是18倍的倍数，观察到对面的那种建筑物，可以清楚的看到上面“钢铁建材市场”几个字，同时可以观察到其他的地方也非常的清楚。钢铁建材市场。16倍，它的最小倍数是16倍。那么我们现在把它拉到最大倍数，也就是它的55倍的倍率。好，朋友们，现在是这个新特朗观鸟镜使用最大倍数55倍的倍率进行观察。钢铁这两个字的效果就是这样，
因为它的距离很远，所以可以看见一点点这个画面扭动，是因为空气的扰动产生的。远距离都会有这样的效果，55倍的距离的效果哈。那么我们先来看看玛卡观鸟镜的使用效果吧。好，朋友们，现在你们看到的是萨嘎玛卡观景镜观察到对面的楼房的效果。它现在使用的是最小倍率25倍，这款观鸟镜最小倍率是25倍，所以看起来比刚才的视野要小一点，然后倍率要高一点。然后我们看一看周围，这个成像效果我感觉要差一点点，要比刚才的这个新特朗观鸟镜要差一点。现在我们放大到最高倍率70倍。好，朋友们，现在你们看到的是这个玛卡观景镜使用70倍的倍率观察这钢铁这2个字，相比刚才的新特朗的观鸟镜50倍的倍率确实要大很多，视野就更小了，放大的倍率确实更大一点，但是似乎成像效果稍逊一筹，成像效果确实稍逊一筹。然后看看周围，我感觉这个成像效果明显降低了，但是倍率确实要大一些，这可能就是折返镜的缺陷。好了，朋友们，现在我们要观察的目标物是大概有几公里外的那个塔楼，就是江对岸箭头所指的方向。先使用这个新特朗的观鸟镜进行观察，然后再使用玛卡观鸟镜进行对比。好，现在我们看到的是新特朗观鸟镜使用18倍的倍率观察江对岸的那座塔楼，可以很清楚的看到塔楼上面的构造，非常清楚，对吧？那么我们现在使用55倍的倍率试试看什么效果。好，朋友们，现在是新特朗观鸟镜使用55倍的倍率观察对面的塔楼，现在非常近了，可以看见这个塔楼顶上的各种机械设备，这是雷达站，看到没有？效果非常好。那么现在我们将使用玛卡观鸟镜。好，朋友们，现在你们观察到的是玛卡观景镜使用最小倍率25倍观察这个塔楼的景象，25倍相比18倍，这倍率要大很多了。观察到上面的所有的细节也没什么问题。然后现在该观察一下30倍了，不是那个75倍了，最高倍率75倍的效果了。好，朋友们，现在所看到的是玛卡观景镜70倍的倍率的效果，相当近，所以导致视野范围相当小。从成像效果来看，这个70倍的倍率相当模糊了，非常的模糊。成像效果要比新特朗的55倍倍率这样的效果要差一点，只不过它倍数相当高，可以拉得更近。好了，各位朋友，通过刚才的对比测评，我们清楚地发现到这2款观鸟镜的使用效果是有区别的，是有差别的，它们的性能有差别，然后优势也有差别。这个萨嘎玛卡的观鸟镜，它的优势就是倍数比较高，但是它牺牲了成像效果，它的成像效果显然不如这个新特朗的成像效果，因为它在高倍率的情况下，成像非常模糊。新特朗在高倍率的那个状态下，成像还是比较清楚的。但是它的倍数比这个萨嘎玛卡要低，但是我觉得它的55倍最高55倍的倍率也足够用了，再高的话也没有太大的价值了。然后就是最重要的一点，它们的价格还没有说，它们的价格还相差蛮大的。这个萨嘎玛卡的价格是500多元，它的价格是500多元，580元。这个新特朗的价格则达到了900多元，980元，接近1000块钱，所以它们的价格近乎
接近相差了1倍，但是性能上来说，总体的性能来说，我觉得这个要好一点吧。但是综合价格来说的话，我就觉得这个玛卡观景镜要性价比要高一点，它的性能确实好一点。观景镜的话，性能如果提升了一点点，它的价格就会提升很多，这个很正常。不管怎么样，今天的对于这2款观景镜的对比测评视频就到这结束了。那么对我们视频感兴趣，请订阅我们的频道。我们下期视频再见。